我来这想要要走，我嘛会叫你甲我斗搬厝啊！你在倒呀？去送烈酒。啊？你去送烈酒？你意思是讲烈酒搁搬离开恁家家啊？讲到这查某，话走我倒一点仔责任感都无啦。哎，你也要讲到尔歹听啦！啊，逐摆拢要想想人歹的所在。烈酒的查某你袂了解啦。我是袂了解，无唔对。 但不过我相信，伊也是星座，完全就为着把伊叫出来这个家。现在，伊袂接听到消息。当然我知影，因为伊会查某囝搁伫咧遮。这地方，我讲，咱过去搬离归家，啊，伊就找袂到咱啦。咱早应该搬离归家啦。你先讲呀。 哦，你想看哪会遐尼啊强？你有够残忍呢！搁较安怎讲？人伊两个嘛是母仔囝，搁较安怎讲？丽秋嘛是秀玲亲生的老母啊！哎，唔是，
伊无资格做秀玲的老母啦，伊都干那要伤害秀玲，干那给咱大家制造麻烦了啦。哎，那不是秀玲早就结婚了，你知无？所以讲哦，伊早上好啦，啊，伊哦绝对是袂搞讲咱赚几多半的回家。爸，你跟我妈妈搬走，你什么时阵走？你啥都冇阿讲呢？秀玲，你给我放开啊！我要找我妈妈啦。来，秀玲，秀玲，秀玲啊，秀玲啊，你听我讲，秀玲，我跟你妈妈约束。你一定会倒转来看你，你骗我！我再请我跟我妈妈做伙，你明明知伊要走，你又搁过来暗卡，不让我跟我妈妈见面，不让我知伊要走，你又讲要搬离开家，你哪会当安尼做嘞？秀玲，秀玲，你卖叫我啦！啊！秀玲，秀玲，你来怕秀玲啊？阿麦阿麦，我都放屁冇管你，我跟你讲。秀玲，咱的结婚证啦，那是你害的啦！秀玲啊，秀玲，秀玲！哦，完了，秀玲啊！哎呦，好喜欢！我抽个八个多天还没洗。干嘛干嘛呀？我已经够窝囊了，你还在这笑。你看你大牙都笑掉了。不是啦，不是啦，站得住啊！我还抽个的哈，我是替你高兴啦。哎，我看你是走桃花运的哦。你胡扯什么嘛？啊，喝酒喝酒，喝酒喝酒喝酒。哎哎，恭喜在啊，站得住。啊，你比较喜欢哪一个啊？你有完没完嘛？不要说了，喝酒了。哎呀，赵德柱，我得给他恭敬敬的了，什么有完没完？啊，不管那个钱来就好哈，还是那个网妖啦，他们虽然各有缺点，哎，可是也多嘛有优点呢。啊，选老伴来讲的话，他们当中任何一个都还不错呢的。那讲真的啦，你要选哪一个啦？哎，我给你倒茶干不啦哈。哎，我想，干脆。我两个都要好不好？啊啊！干什么嘛？你拿我的感情开玩笑啊？我哪有了？你就有。哎，你想想看，天才，春愁，叫我大哥。这孩子们呢，左一个伯伯，右一个伯伯。如果我跟他们两个人，有什么的话，那，哎，那不天下大乱了吗？天哪，文成啊，把我们冷掉去，突然叫了我声爷爷，吓得我差点晕过去。我在想啊，我这辈子不要再出任何状况，能维持现在快乐的日子就好了。小好了，找得住，你这个就叫做惜福了。对，知足常乐嘛，所以说得好，叫不用要交个心呢、啊。等到我有一天老了病了，你们不会不理我吧？孩子也不会不管我吧？你说对不对？对，敬朋友，祈福，好气啦！醉怜回，满满心，静静淡淡露醉。我呀，这么晚你还没有睡啊？你还要这么晚呢？三更半夜你们喝酒，喝了醉醺醺来唱歌，唱那么大声，你不怕把孩子吵醒吗？哎，这么凶我能娶？你说什么？啊，我说。娶，我娶一号。嗨，哈哈，你哪会困啊？哈，哎呦，莫有计啦，你嘛唔当哦，对赵德柱较歹啦。咱查某人哦，爱较温柔的，较会晓耐。啊，查甫哦，才会甲咱体贴。来，父啊，你说对不对呀、啊？很对，很对。哎呦，来来来，我跟你介绍哈，他是我哥哥，他是我姐姐，
我弟弟。大家好，大脚大脚。哎呀，我们到里面去坐哈。嗯，孟有记啊，你看我呢，有像慈禧太后。我会一场绝情的一场梦，你那随时我头望，有人牵手牵你。嗯，孟有记啊，你看我呢有像慈禧太后不？哎，走吧，来，哎呀，哎，找得出啊？我们俩喝醉了，喝醉了。你有看过那个掰咖的慈禧太后吗？啊？慈禧太后没有。哎，不过呢，来好，来富，哎。这两个名字倒挺相配的，啊，他是要吃什么要喝什么我看你呀，是在吃醋啊。吃醋我向来不吃醋的，除了吃面条的时候我放点醋在里面。赵德柱，我看你也没洗辛苦了。阿坤啊，拜托你马个扶一板钉钉又困了。别洗澡了。对了，帮我看那个来富啊，A了，好好好，你把他咋捆了？好，那领导来了。小春条，你讲啊，你的干爹嘛是真牛呢，一脚那个拜，啊，骨骨都交查某朋友，哎呦，查某朋友带回来，啊，怎么，安尼电器行，哦，又是怎样？太衰了嘛，而且你也唔给你差精神呢，你是不要紧啦，啊，像你安尼又无。赵大柱啊。已经睡觉啦！哎呦，阿雄，阿坤呢？不是我爱讲伊啦，迄赵德柱也袂少岁啊啦！啊，你着甲带伊啉水水，啉啊醉茫茫送去半暝啊！恁两个连管啉啊这大声，想要无体统啦！歹势啦！赵德柱吼，愈啉愈欢喜，说你遐过头去，需要袂啊啦哈！对啊，兄弟啊！老太太，我这久无来看你啦，你有好无哈？无好啦。莫安尼啦，我都已经甲你回去了，还阁安尼。我无甲你滚双脚啊。好啦。哎，对啊。那敢若看你哩，阿天在嘞。我哪会知呀？哎，无啦，兄弟。哎，老太太啦。啊！你遐三更半暝啊，唔转去遐，点爱创啥啊？你阁好意思讲？啊，拢嘛是为着你要开画展，下一挂新闻搞到做宣传的代志，你烦恼啦。哎，无啊！啊，你是啊，唔来三更半暝饮到醉茫茫，无你是要来吓掉啊？你到底想要开画展？哎呀，我唔是早就已经甲你讲过，这开画展上界重要的哦。只要看讲迄图画了好含好，宣传无宣传，迄都无重要嘛。啊，我甲你讲，我上讨厌伊款哦，伊款油盐来做。啥？我正当在做宣传，安尼叫做油盐哦。那讲到你吼，实在比任何人，比啥物人搁较高贵呢？好啦，既然若讲安尼吼，你的代志我拢无爱插啦。你不爱插，安尼我嘛不爱插啊！谁在你啦？行啦，啊，啊，天在骂嘞，透早就去公园运动嘞。赵德柱哦，今仔无嘞，拄仔我搁听到赵德柱在困，咕一声。哦。妈，我发现你阿婆，那你带朋友回来啦？好啦。是啊，你感觉我那边是啥？你欢喜就好啊。讲到这白啦，连当还白。
春秋啊，啊，你有听到天才你妈妈讲啥吗？无啦，天才你妈妈哪会讲啥啦？大家讲啥？伊个做得出来，伊在当官来咧。妈，你还笑这流行的啦？我中爽的啦！阿叻伊就袂骂我老嚣啊，伊个今嘛在当官来，快去甲讲我笑。讲阿恁哦，袂输甲咱囡仔同款。啊，来来来，我来讲。哎呦，姐呀，太神嘞哈！哎呦，你安尼红袂结的，啊，我来讲两句啊，娘哦，你可真实哦，我敢保证，你敢凑得住哦，一定会杀作对呀！好啊，你这天来就好，我对你是个外卖啦，你既然敢设计我哈？哎呦，莫有气啊！你嘛莫生气。啊，其实讲起来吼，做得主的人虽然安尼拍狗拍狗来讲，哎，伊心肝嘛袂歹呢。袂歹，袂歹，你家老阿用来袂歹。我嘛是安尼想啊，啊，不过我即马着迄个来付啊。你，你，啊我安怎，我对你好，你煞他妈你嫌啦。免咧计先啦，免咧计薄啦。哎，你们不要吵，不要吵，好吧？吵什么嘛？吵得我头疼的毛病又犯了。你哦，你是酒喝太少了啦。我喝酒管你个屁事啊！总比你早上来福，晚上又来福来得好啊！哇哇哇哇哇！哎，我说钱来好啊！我建议你啊，干脆啊开个狗园算了。你洗脑啊你呀、啊！赵德柱哦，这个建议不歹。你哦，用个开一间狗园啦！我看哦，赵德柱是伫个吃醋啦。我要来去散步，去那街路。啦啦啦啦啦啦！换回一张绝情的一张梦。你那随时我头望，有缘成。陈小姐，给你捐一挂衫裤来呢。啊？啊人呢？走啊！走啊！嗯，我刚讲你咧画图，哎，就讲无爱给你擦，啊，我哋就走啊。啊，你又唔爱叫一声？嗯，啊人又无讲要叫你啊。多谢啦。我给你捐一捐啦哈。小妹啊。嗯。陈小姐嘛是对外感情哦，真信任啦。伊袂放心的是我的生活方式。我是想看看在那边能不能够碰到春秋姐。其实我倒无所谓的，不过你老是在附近转来转去，万一被别人发现了，事情可能麻烦了。我知道了，我真的是好对不起你们。可是我好想知道春秋姐跟天才他妈妈谈得怎么样，我真的好想念秀玲。哎，是啊，我觉得这个事情不能再拖下去了。我跟春愁啊，也劝过天才他妈，可是他妈一听到这件事情啊，就火冒三丈，谈不下去了。这一切都是我不好。哎，这样就好了。我跟春愁啊，再劝劝天才他妈，好不好？不过这段时间呢、啊。我希望你不要再来了啊！后天吧，后天这个时候我们再见面好吗？我真的。
多呀，那为了失恋来自杀咯，哎莫笑啦。妈，妈妈，死就死啊，我看的准拄好。妈，我真是要弄你去啊！快点，跟妈妈斗三工，把门弄开，起来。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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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撞我门干什么？撞兔北北，然后妈妈自杀了。啊！哎，钱来好在我房间，这怎么可以的？哎，钱来好，钱来好，你就是要自杀，也不能在我屋子自杀。如果你死在我屋子里，我以后怎么住啊？哎，赵德柱啊，可拜托哎，是你的屋子重要，是我妈妈性命还重要。这怎么办呢？哎，赵德柱啊，你这个屋子还要专门要躲那种不敢见人的人呢。你胡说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但你两个嘛好啊，那边有人要自杀，你哪过来斗嘴？赶紧想办法的。好了好了，赶快想办法了，快了快了。啊，我有办法了。那外口拢无声。换回一场绝情的一场梦。快乐电台每礼拜到拜五暗时十一点，高调好戏，人惊魂惊怕人惊。请你原谅我，秀玲。每礼拜一到拜五暗时十一点，请准时收看《林家》。